好，搞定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来更换马桶水箱的进水阀。那我们现在要更换之前呢，我们先把水关起来哈。马桶下面这里有一个三角阀的开关哈，我们先把它关起来。好，那这样水就关起来了哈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水箱进水阀零件哈。把这个上盖拿起来之后，就可以看到这个哦，这个进水阀。我们现在坏掉的是这个哦，这个在漏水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要来拆这个进水阀哦。那这边有一个补水的管，补水管，我们先把这个拆起来哦，它只是夹着而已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要从下面这里来拆掉哈。水箱下面这边有一个水管哦，这个三角阀接出来的这个水管就是接我们的进水阀哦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个水管拆掉。我们可以先把那个水箱的水漏掉啊。那拆掉这个水管之后呢，我们进水阀这边还有一个塑胶螺丝锁着，所以我们要先把这个螺丝把它松掉，拆掉，进水阀才拆得起来。好，这就拆下来了。好，螺帽。那上面这个进水阀呢，就可以直接这样拿起来了。好，那我们有准备这个新的这个进水阀。好，那它一样规格，不过是副厂的。那这个是头头的。那这个副厂的一样就会有一个哦，这边有一个补水口的水管。好，那规格差不多，我们先把它调到一样的高度，这个都是可调的哈。它这个水箱的深度，每一个水箱可能深度都不太一样，那可以做调整哈。像这个可以哦，我们如果水箱深一点，水要多一点，我们可以调高一点。那调高一点的话，水就会自然比较多，冲起来就比较干净哈。那你如果想要省水，就可以不用调那么高。锁起来，锁起来之后呢，它就不会再滑动了哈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是把这个新的进水阀呢装上去。那我们先把这个新的进水阀的这个螺帽先把它拆下来，然后还有一个塑胶垫片，那这两个我们先放在旁边这边，哦，等下会用得到。那新的进水阀我们就从这个洞哈，原本这个洞把它放上去。那这边会有一个止水的那个橡胶圈哈，啊，插进去。哦，那我们可能看调整一下方向。那因为这边可以可调哦，所以我把这个可调的部位露出来。那我们放这样子好了。那我们下面的话就是把它锁紧。那这个就是套上去。好，那单手不好操作，我先把它放一边哦。用手拎到紧哈，最后工具再稍微的加强一下。OK， 这样就好了。好，那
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那我们现在锁好就像这样子，然后接下来要就是要把这个进水管给接上去哦。锁紧。顺时针啊。OK。然后再来就是把水打开。好，那装好了，装好就像这样子。像这样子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把水打开，打开的时候顺便看一下有没有在漏水，有没有锁好。目前看是 OK， 等一下我们再做最后的确认。那我们把这个湖水的水管把它接上去。它这个水管有点短哦，那我们用原本旧的那一条好了。给它拔起来。OK。湖水也有正常在流动，然后这个进水阀有没有正常在运作，然后再看一下我们这个水位 O 不 OK， 那如果觉得太少可以再做一些调整哦。OK， 好，那我们这边的水刚好到这边满出来，它会再流掉，所以我们这边可以再调下去一格到两格，那就这样就不会浪费水。那我们来做一下调整好了，那我们现在调整一下，再往下大概一到两格，这一口红色这个把它搬开，好，压下去，然后这个就可以调整了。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位置，那水有点太多哦，再往下一个，好，它满的时候刚好在这个边界哦，这个排水的这个边界哦。那这样就可以了哈，那这边我们再做些许调整。那个十字的，这是用手就可以停了，再试一次。好，搞定了。最后呢，再把这个卡榫呢把它搬回来，那就不会再去压到，就不会移动，就固定了。水位刚好在这个排水的边缘哦，那我们就是多试几次，做最后确认这个进水阀运作正常。OK， 那我们确认一下下面这边有没有在漏水哦。这个是水箱跟马桶中间的这个橡皮在漏水了，目前看是 OK， 那这样就完成了。好。
好，我们水箱零件更换完成喽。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。我是粉红豹。